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如何侧漏瓦斯管线。由于瓦斯属于易燃气体，如使用瓦斯炉具有发生管线漏气，将可能引发火灾，造成危险。透过侧漏瓦斯管线，检查瓦斯有没有漏气，以确保使用安全无疑虑。什么时候需要进行瓦斯管线侧漏呢？刚安装完炉具或刚更换完炉具时，由于管线刚接上，建议进行侧漏，以确保瓦斯管线没有漏气。而使用炉具时，如发现有闻到瓦斯味，也建议进行侧漏，以确保使用安全。这边跟大家介绍两种侧漏方式，市面上有出专业的气体侧漏剂，可用于侧漏瓦斯管线、轮胎、冷气配管。它的发泡性极强，极微小漏气，一喷即发泡，立即找出漏气位置。也可以在家自制泡泡水作为侧漏剂，使用些许洗衣精或洗碗精加水稀释，即可成为侧漏剂。首先确认炉具开关关闭，再打开桶装瓦斯开关，让桶装瓦斯开关到炉具开关入口处，管线内充满气压，即可开始侧漏。将泡泡水侧漏剂从调整器入口、调整器出口、调整器接缝处、整条皮管及炉具开关入口衔接处均匀抹上。如使用专业侧漏剂，则将每一处均匀喷上侧漏剂。如漏气会有泡泡冒出，如发现有漏气，请立即关掉桶装瓦斯开关，并请专业瓦斯安装人员来检查瓦斯管线，确认没有漏气即可开始使用。